watch over me。欢迎来到釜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羽毛，今天来带大家看一个新地图啦。那新地图呢，我们就用闪光比较方便，不要原始好了，因为可以爬墙比较方便给大家看。好，第一张地图我们来到了市区，这张市区哦，那这是重生点，其中一边的重生点哦。那很，这应该是网咖啦，我觉得这是24小时网咖啦，要不然就是24人的咖啡厅之类的，我不知道欸。然后这是路西欧足球，这感觉好像是以前的界面哦，这应该是网咖啦，不过这个网咖看起来是你知道蛮烂的。好，然后呢，再来这是跳舞机，听说是可以玩的，嘿，可是很难玩，对，超级难玩。等一下，我要蹲着，下右右右右右下右右，很难玩。好，你们自己来玩。对，然后应该有分数吗？好像有分数，又好像。应该是没分数啊，不可以玩一下，蛮白痴的。好，再来出来，这里就是市区啦。市区我看一下哦，怎么那么多这个鸡啊？哦，这气球好可爱哦。然后旁边就是火车的地方，对。然后如果你看影片，对，就是有火车，对，应该是还是会被撞死啊，没有问题的话。好，然后我们直接这个区域到底是拿来干嘛用的 ？I don't know， 为什么会有一个？啊，这样哦，也不是无障碍空间啊，为什么要特地做两个楼梯呢？我不知道，感觉有点智障。好，我们去中间的点啊，它中间的点在这边，比较偏右边一点，而且这次的控制点都蛮小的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哦，这可以下去吗？这如果可以下去就是神作了，可惜不行下去，不能下去，没有个下方的区域哦，蛮可惜的，不能到他们的地下铁这里。好，然后这有分一二楼啦，一二楼。啊，这应该是高铁之类的，高速火车之类的东西。嘿，好，那我们到对面应该也是一样啦，一样有个智障，不知道是为什么要这样做的设计的，我不懂，对不起，可能是我太笨，我不懂为什么要这样设计啊。啊，这是他们另外一边的重生点，一样，另外一边的重生点，来看一下哦。我要进去看一下另外一边重生点是什么。到红队。是卡拉 OK， 卡拉 OK 机。不过这个卡拉 OK 机我没有唱过这种包厢的啦，而且唱这种包厢的非常尴尬啊，要不然这个就不是卡拉 OK 机。然后这是那个滴蜡汽水，如果你有看动画的话，你会知道那个开关会有那个滴蜡的音效，超酷的。希望暴雪会卖这种汽水。然后这是灵谷，好，没问题，24小时。卡 OK， 要不然就是24个人的包厢之类的 ，I don't know。气球，怎么说气球啊？好，然后到这边就是点了火车，听说可以，还是被卡住。听说可以到那个，用无敌技能。好，嗨，那副位水来别接别水。好，我也不知道，你虽然可以下来啦，但下来其实你知道没有意义，因为你上不去。哈哈，超白痴，你在下面突然跌倒的感觉，超好笑。那这张就是釜山的市区啦，看起来是就差不多那种大小，感觉是蛮小的啦，我觉得。蛮挤的，我觉得是蛮小的啦，跟其他的控制地图比。然后这边就是，这应该是电影院啦，我觉得这是电影院，嘿，一个大伯在那边不知道干嘛。然后是以前的电影，不是以前的电影，很早就出现的电影海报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第二章。好，第二章我们来到了寺院哦，但背景不知道为什么来到了第三章 ，I don't know， 这应该是 bug 之类的吧，我不知道，要不然就是暴雪偷懒没做。这张我们来到寺院哦，很熟悉的地方。如果你有在新年之前有玩斗阵的话，你应该就知道这个背景就是暴雪那时候的预告片，预告D.Va的造型的那时候。嘿、hey ，好，我们从点出来就是一个很
感觉很四院的地方，对，就是很花村，对，因为日本跟韩国，感觉韩国历史我不熟啦，但感觉都差不多，这样会被骂，我不知道会被骂，没关系，但哎、建筑很像，好不好？很像，不要说一样，很像，很像。好，再来就看出来很明显就是韩式的建筑，历史建筑啦。那这只的控制点也是不知道是小到一只不知道哪里去哦，没有到很小啦，它没有到这里，它是在这里啦，就是多一个阶梯啦，没有到很小，我以为是在这边呢、欸，这边的话是蛮小的，还蛮大一点点，大一点点，小小的，然后中间有个大鼓给，哦，大鼓的声音，对，如果你有听到的话，大鼓可以敲的，是有声音的，那这个鼓就是给仓鼠在那边滚啦。这个鼓也是给仓鼠在那边滚啦。嘿、hey, ，这是年兽吗？这应该是年兽。原来韩国也有年兽，抱歉，历史不熟。这应该不是年兽吧 ？I don't know， 麒麟吗 ？I don't know， 我也不知道。好，这个就是这边。好，我们看另外一边，另外一边就比较空了。这地图跟上一张比大一点点啦，算蛮大的，但没有那么复杂，就是比较。平平的，像那个伊利欧斯那种感觉的水井嘛，只是没有动，我觉得啦。哦，现在是对面，对面的也差不多，刚才就像一半一半的那种感觉，对称型的啦。对，里面也一样。好，有啊呢，没什么，不是哦，对，然后这个可以穿，这个、可以打破。你也可以直接穿过来，是可以打破的。嗯，好，那我觉得应该是大家都会先走这边吧。我觉得会从这边涂进去，然后去打这边的点。感觉这边比较好躲，而且外面有个大，这边有个大补包，这边有个小隧道，可以破吗？可以。好，就这样。好，就这样，这就是第二张地图，然后这有个石碑，我看不懂写什么，大概是写，看不懂，对不起，我看不懂这写什么。那如果你知道的话，你可以在下方留言跟我讲一下，我真的没办法翻，应该可以用 Google 翻译的、啊、，Google 翻译现在有那个照相功能，对不对？大家可以翻一下。嘿，好，这就是第二张地图啦，这张感觉法拉也是还不错。吗 ？I don't know, I don't know。直接跳第三张。好，我们来到第三张地图啦。哎、欸，你又想问我说，为什么要用原式不要用 Diva 呢？因为这张图可以，原式比较有用啦，我比较喜欢用原式嘛，可以爬墙嘛。这应该是 Diva 的小房间，嗯，好香。Diva 的冠军杯 ，Diva 的购物袋 ，Diva 的行李箱 ，Diva 的椅子 ，Diva 的泡面 ，Diva 的。电脑对，喝茶、啊、喝茶、啊，地方都喝汽水啊，喝什么茶、啊？哦，真对啊，这个地图就是，然后他们五个在那边玩游戏，好，对，然后这张地图就是动画里面地方的基地，他们的基地，对，这就是地方房间，然后另外四位队员的房间，可惜进不去。欸，如果有一天突然一个门开了，就表示欸，这里面就是新英雄哦啊，好不好？应该啦。好，一样，这个可爱的气球还是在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出来这边，这边可以爬吗？不行，这边看不到。好，然后这边有下去，有两条路，中间有两条路。这边其实我觉得还蛮复杂的，对。可是我觉得这一张是偏复杂，也是比较有趣的一张，跟其他另外两张比的话啦。好，这边是左半区域哦。我们先回去看一下，到底是发生什么事。这边就是刚刚上来的地方，然后这边下来有另外一边，然后前面就是海。OK， 你下去就是死，没问题。哎哎哎，还可以上去，想不到吧？还可以上来。是不是这关爬墙关啊？专门就是给原氏跟半藏啊，所以下只英雄应该也要会爬墙啦。爬墙角色好少、哦、啊，应该是位移技都可以啦。这边应该，你看三楼这边二楼这边一楼，看你要爬墙，你这样连续的话方便，所以哦，
边就是右半边。右半边的话，我看一下这里是哪里。好，这个就是第八发射的平台，但应该是不能走啦，嘿，嘿，如果可以走的话，就奇怪了。好，回来，这里就是中间的控制点，是也是偏小啦。这三张地图的控制点都偏小，嘿。然后你有看到这个闪了，这个闪了表示这个会动，它的掩体就会不见。然后不知道十秒还十五秒吧，就会叫一次，所以还不错，有趣的其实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到了对面。对面的话，重点我们等一下看哦。我们先看另外一边好了啦。我们右半边看完了，我们看左半边。左半边也是偏有趣的。这里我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，但应该是椅子吧。椅子吧，对，椅子之类的应该。然后这边有个管子，下去的话，你就可以来到机甲的位置，就是这四位其他队员的机甲，嘿。然后D.Va 的 Mega 不知道去哪了，感觉都蛮帅的啊，红色这只超好看的，黄色这只好瘦哦，我不喜欢这一只，这只空中感觉就是很帅啊，法拉加 D.Va 帅。好，这边就会一直动，超白痴的。好，那一样这边也是可以爬回去，挥挥挥挥。好，我们看另外一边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对称的地图，所以一样会有三楼，这里是二楼，这里是一楼，一样下去，这边是海，你下去一样会死掉，嘿，那你出来，一楼出来就是这边控制点，也是蛮偏小的地图啦，但比较偏复杂一点。好，在这个对面的重生点换一下，让进去一下对面的重生点蓝队。好，这边就是应该是算是会议室的感觉吧，就是釜山这边，这是他们的位置，然后放大没有意义，然后这五只机甲，然后这边的字完全看不到。好，这边就是会议室的，对面的比较有趣一点，这应该就是那个吧，就是练习的。如果你知道太空人的话，就是类似这种东西，我觉得啦，只是看起来比较先进一点。嘿、hey, ，cool， 有点可爱，有点可爱。这是不是会一直转啊？它改成零？哎、欸，没有没有，这停了。我也是会有零摩擦那种感系统。好，这个就是另外一边的重生点出来。应该都是对称的啦，虽然我已经忘记了，这是可以出去的吗？不行，欸，是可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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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是你就要有那位机，那边会滑，这边会滑，所以这边一样可以出来，这边 poke 之类的。下面的话，你也可以这样啦，但有点极限啦，而且不知道这边很没有意义，欸，也是可以啦，你这样走之类的。好，大概就是这样。欸，这边楼上有去过吗？欸，哦，小补包，这边就小补包。OK， 好，目前我就发现这几个东西，没有发现啦，就是逛一下。目前是没有发现什么很神奇的东西啦，应该，我也没有很仔细的逛，就大概逛一下，好不好？给大家看一下。如果想仔细逛的话，你可以自己上 PTR 里面逛。好，应该就这样了。我觉得这三张就是这个基地比较有趣一点，就是藏的东西可能有些关键的东西啊。酷，回不去。好啦，那这次的影片就差不多边了。那如果喜欢影片，给大家点下喜欢，想去收看一个点，我顺便的订阅，怕做周边的铃铛按钮。我是羽毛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喽。嗯，拜拜。